你把我们的孩子生下来了，对吧？你说什么？我说5年前你怀了我的孩子，你把他生下来了，是不是？亏你还记得当初我怀过你的孩子。我在问你话呢，你是不是把孩子生下来了？没有，打掉了。那孩子怎么回事？你说佳佳？对，不会那么巧，把我们的孩子打掉以后，又怀一个吧？你以为我是你吗，张扬？孩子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佳佳的事情跟你没关系。什么叫跟我没关系？我没有义务告诉你。跟你说，我告诉你，这件事你必须跟我说实话。我跟你说实话，这个孩子是你的，你敢认吗？当初你那么狠心的抛弃我，我还替你生下孩子，恐怕全世界只有我一个女人肯为你这么做了吧？孩子打针输液扎得满头都是针孔，不会说疼，只会哇哇大哭的时候，你抱过他一下吗？就因为差2000块钱就不能送他去一个好的幼儿园，那个时候你在哪儿？当他在外面被人欺负的时候，跑回来问我爸爸在哪儿，爸爸在哪儿的时候，我回答不上来。那个时候你知道孩子有多可怜吗？你是说，佳佳是我的孩子是吗？你配吗？我知道，以前我对不起你，我自己知道。这么多年你带着孩子，也挺不容易的。但是我现在这个情况你也知道，不能有孩子。你怕了？那么小的一个孩子，都能让你怕成这个样子。可惜你没这个福气，老公，我求求你了，我好不容易怀上宝宝了，看在宝宝的面上，把他留下来好不好？林叔，我跟你说，我们早就说过想要一个孩子的。我已经不爱你了，我们不可能复婚的。孩子出生以后怎么办呢？我求你，我求你了，林叔，林叔。120吗？你醒了？张扬呢？你妈去交费了。我说送我来的那个人，没有人送你过来，是有人打了120，120把你送过来的。给我输的是什么呀？消炎药。我不能输消炎药，我怀孕了。你不能拔，不能拔，不能拔。我来了。妈，你说啊，你不能拔。你要是不灌消炎药的话，你自己命都保不住了，你还要这个孩子啊？妈，你头上怎么磕的？是不是张扬打的？我自己摔的。林叔啊，医生我已经给你联系好了，这个孩子不能要。林叔啊，你其实打孩子一点都不疼。我不是怕疼，我不怕疼。林叔啊，你就先听妈一次，回头妈再给你介绍个好人家啊。
忙了，你劝劝你姐，你不然姐死心眼啊！妈，你别说了。哎呀，我来吧，我来吧。没事了。林叔啊，你知不知道，妈现在看到你这个样子，妈心里比正常要难受多了。你能不能听妈一句劝，先把这孩子打掉，啊，把过去也忘记，回头找好人家嫁了。你也不用受这样的苦，再遭这样的罪嘛！林叔，算妈求你，你先把孩子打掉好不好？那你要怎样？你说，你想怎么样？你要让妈给你跪下是不是？让妈给你跪下行不行？妈，好。好。妈，干嘛呀？姐跟姐夫离婚，是因为咱家没钱了吗？要不然为什么呀？就是做白眼了，我就咒他不得好死！气死！孩子没事啊，妈，我想把这个孩子生下来，求求你了，我想要这个孩子。说什么呢？回去！妈，我求求你了，起来！妈，我想要这个孩子，我自己养他好不好？我自己一个人可以养这个孩子，再让主人现身起来啊！妈，我不怕丢人。妈，你答应我姐行不行？大不了这孩子生来我养。妈，我求求你了，妈！你起来！这孩子坐上，先坐下。坐倒水。林叔啊，你要生，妈也拦不住你。不过你自己要想清楚了，你是受过伤、用过消炎药的。我听别人说，是用过消炎药生孩子，这孩子以后可能会有问题的。妈，我的孩子不会有那么差的运气，他一定会好好的。林叔，你是不是还惦记着张扬呢？
我把这个孩子生下来，不会告诉他。林晨，哎，帮姐姐办件事好吗？找我有事儿啊？啊，我就来通知你一下，我姐孩子打掉了。他现在怎么样啊？挺好的，在医院待着呢。怎么着，姐夫？要不你去看看？我还有事儿，我就不去了。这有些钱，你拿去给你姐买点营养品吧。张扬，这脚是替我姐送你的，拿着这些臭钱滚蛋！多吃点菜，怀孕的时候啊，多吃点豆干啊，豆制品是需要的。还有猪肝，我特意买的猪肝，猪肝是补铁的。妈，以后别为我做那么多了，我吃不了，都浪费了。什么浪费啊？就得多吃，以后你就知道了。既然要生吧，那就得生个白白胖胖的孩子，知道吗？来，哎呀，饿死我了！见着他了吗？跟他说了吗？说了。他说什么没？没有。谢谢你啊，林晨。姐，以后那孩子生下来呀，我帮你养。好。我个什么嘛！喂，你好，宣传部林叔。哦，好，我这就过去。哎，企划部什么时候多出来一个张经理啊？张经理，他是邓总的女婿。哦，就是他呀。嗯。哦，是该去给人家打个招呼的时候了。等着我啊。嗯，走。张经理你好，我是宣传部经理林舒。好久不见。是你？是我。你不是去美国了吗？我也回来了。你是邓总的女婿？是。所以我觉得咱们两个做同事不太合适。这5万块钱，你拿着找工作用。什么意思？想让我辞职？张扬，你曾经抛弃我，一走了之。这么多年，我自己一个人苦苦奋斗到今天。你现在回来了，一句话就要让我辞职，
对不起，我做不到。其实我这一回回来，也想看看你，希望你是想看我吗？是想回来继承你岳父的家业吧？哟，干嘛呢，在那儿？你怎么来了呀？你这刚来上班，所以我给你带束花来。真像，谢谢。你怎么了？刚来公司上班就骂下面的人了？没有，没骂呀。你还说没有？看到刚刚那女孩出去的样子了吗？你还说你没骂？是怎么回事呢？他那资料啊整理的乱七八糟的，还少了几份，我就说他2句，没骂。我觉得你刚刚来，还是多团结一些同事，少摆一点你的臭架子。我没摆臭架子，我什么架子都没摆啊！知道了啊。这是你的皮球吗？哦，那你跟叔叔说你叫什么名字呢？那是张瑶。哦，那你跟叔叔说你叫什么名字呢？那是张瑶吧？请问家在不是，张瑶是因为那个女人才把你抛弃的吗？我去问问她。妈，这是我工作的地方，我拜托你别闹了。不是，就这么放她走啊？不行，你别这样。我不想让那个人知道佳佳的存在。如果佳佳知道有这样一个爸爸，那会对她造成多大的影响，你知道吗？最终受伤害的人是我们。我这么多同事在这儿呢，我求求你能不能冷静点儿？如果我们被赶出去了，那会是什么样子？算我求你了，别闹了好吗？拜托了。佳佳再见。
佳佳，妈妈突然想吃披萨了，跟妈妈一起去吃好不好？好，听妈妈的。真乖，走。你干什么呢？没干什么，想什么呢？想酒店的事儿。怎么了？感觉你最近好像都有点怪怪的。没有吧？你要是没心情跟我吃饭，那就别来吃啊。不是，最近不是酒店的事儿比较多嘛，所以走了一下神儿，对不起，抱歉啊。你现在在我爸的酒店里上班，大家都会照顾着你，你自己瞎想什么呀？能不能别那么紧张？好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佳佳，你快吃啊，吃完了跟外婆回家。嗯，好。说那个混蛋怎么会在你们酒店啊？谁知道呢？也许是住店办事儿吧。妈，别当着佳佳面说这些，有什么事咱们回家再说，行吗？对呀，他跟那个女的一起住你们那么高档的酒店。去看，你干嘛去啊，妈？哎，我去看看。佳佳，你在这儿等妈妈，妈妈很快回来，别乱动啊。嗯，好。别管我，妈，你到底要去哪儿啊？哎，林叔啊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你看那混蛋怎么无动于衷啊？我心里这个火，我去酒店前台，我把他找出来，我教训教训他。妈，我求你了，别闹了好不好？我没闹啊，你没看到吗？他带着一个女的住你们这么高档的酒店啊，他在那儿享福呢。他把我们害得多惨，你都忘了吗？害得你自杀，害得佳佳得了肾病，他把我们害那么惨，你怎么能忘呢？我没忘，我也想好好教训他一顿，可是这样有用吗？能改变我们的生活吗？就像是你说的，佳佳生病了，我们的生活又这么艰难，何必把精力放在跟我们没有关系的人身上呢？那我也不能眼睁睁的就这么看着他，我必须找他闹一场，我心里才痛快。为了让你心里痛快，就可以在我工作的地方跟他大闹一场吗？林叔啊，我保证在不影响你工作的前提条件下，我找他报仇。好了嘛，不要再说了。你是想逼我辞掉工作吗？不会影响到你的。行了，佳佳一个人在那儿呢，赶紧回去吧。走，走啊！妈妈，哎，妈，你待会儿带佳佳回去，别忘给她吃药啊。你还回酒店啊？那当然了，那是我的工作啊。你要再回去，万一碰到他欺负你怎么办？哪那么容易被欺负啊？我现在已经不是5年前的林叔了，放心吧，我能应付。我是怕你。怕什么？怕我心软？我是怕你忘不了他。怎么可能呢，妈？你就放心吧啊。呀，坏了，我还有急事，我先走了啊。再见。有什么事你打电话给我啊，我替你出头。找着人没有？没有，他的手机放在办公桌上了。你们知不知道我时间很宝贵？我是在别人的合同里挤出时间为你拍摄的，本来是用晚上拍，我考虑到采光、
给你们半天时间，你们就这么对付人吗？不，向晨老师，我们不是对付您，真对不起，他那边肯定有什么紧急情况，您再稍等会儿行不行？您稍等一会儿，他肯定马上就到了。OK， 没问题。我下午还有工作，我等到2点。如果2点林经理还不来的话，不好意思了，没必要再合作。林姐到底去哪儿了？不知道啊，这怎么办？小帅，收工。向晨老师，您再等一会儿吧。我跟你们已经说过了，我的时间非常的宝贵。如果林经理还来的话，麻烦你们转达一下，请遵守时间。当然了，我们已经没有机会再合作了。不是，您就再等10分钟，就10分钟，他肯定会来的。你们要明白，不是我求你们拍摄，是你们在求我拍摄，明白吗？我来了！我来了！不好意思，向晨老师，我迟到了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林经理，你出场能不能不要这么搞笑？不好意思啊，我打车打不到，然后路程又太远了，把鞋穿上。对不起，我们现在可以工作了吗？下不为例，开工。谢谢，快，开工，快，大家忙。回来，这个是你最。你呢？我不喝，戒了。没有饭都吃不上。你真打算跟我干呀？啊，想好了，我绝对是鞍前马后。你要再坑我，我跟你老账新账一块算。不敢，我发誓。坐。林叔你还记得吧？我记得，林总的女儿。她现在也在阳光酒店上班。她在那儿干嘛？她在那儿上班，我这心里就不踏实啊。别说你要进去某个职位了，我觉得我这职位都有点晃荡，所以得让她走，离开酒店。只要她离开酒店，你的职位就不成问题。行了，我听明白了，你放心，这事儿我一定给你办得利利索索的，我给弄走。那个，你看我现在就是这些钱你先拿去用。是有钱就好办事儿。回头我给你打电话。行。那图儿，你说的那个他是谁呀？那个他是个坏蛋，眼睛长得特别小，就跟老鼠一样，我特别难看。那他会欺负我们吗？有可能。不过佳佳放心啊，妈妈和外婆呢都会保护佳佳的。我不怕，如果坏蛋敢欺负我们的话，我就用球砸他。你用球砸他呀？那好，那我教你啊，你要瞄准那个坏蛋的眼睛，小眼睛，咻，这样砸，你知道吗？你试试，瞄准小眼睛，我们合同里的条件你还满意吗？条件好说，但时间得抓紧一下。啊，是的，时间一定会抓紧的，因为我们的酒店也要赶着出宣传册。
向晨老师，我们这一季的主题呢，是童话之旅，希望您能够把我们的酒店拍出很梦幻的感觉，成为每一个女人梦想的酒店。还有，我们想结合婚礼的元素，希望我们的酒店能够成为旅行婚礼居住的不二选择。啊，对了，你刚才说那个童话元素要后期才能加上去，你现在能不能带我去客房看一下？好啊，可以，这边请。哎，有点事儿，让你去办。另外，我还希望能给我们酒店的优秀员工和领导层拍摄一组宣传照。这个大概需要半天时间吧。没关系啊，就着你的时间来。好，只是董事长那边要提前预约一下。那我安排好时间之后再提前联系你吧。行，那这次谢谢你了。不要再迟到了。还有，我希望下次你出场的时候稍微正常一点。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领导这次真的很重视你，点名邀请你来拍摄。如果你不来的话，我很可能在这都待不下去了。那我压力真的好大呀！真的很谢谢你，走吧，我送送你。好，谢谢。姐姐，要吃什么自己选啊。哦，那你跟叔叔说你叫什么名字呢？我叫佳佳。哦，真乖。还带着个女孩，这么好的酒店，这样那个混蛋，这日子还越过越好呢。照片啊，照片感觉挺重要的，好像出了什么岔子的话，那林叔工作都保不住。我知道，我来好好想想办法。我现在不想和林叔撕破脸，万一他闹起来以后不好收场。其实啊，林叔倒没什么，心软，但是他那妈防着点。是啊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哎，那我先走了啊，走。原来你在酒店工作，是。为什么要辞职呢？想换个行业。到我们公司工作，跟你酒店的行业完全不一样呢，会很吃力的。我知道，但我会加倍努力去弥补的。别的呢都符合条件，可惜年龄有点偏大。上回跟你说那事儿，你考虑怎么样了？什么事儿？离开阳光的事儿。我上次就说过了，我不会离开阳光的。我知道你找工作去了，没找着是吧？这是我朋友开的公司，我已经跟他说过了，你过去上班，工资跟这边一样。张扬，我怎么早没发现你是这样的人？你抓紧时间跟我朋友联系一下吧，去那边上班，这样对我们都好，行吗？喂，来信啊，上班呢？给你打电话，随时都有时间啊。
我下班以后去接你吧，啊。你以前也是这么跟我说话的。丽叔，以前的事儿就让它过去吧。是啊，都过去吧。张经理，谢谢你的好意。在哪儿工作，我想自己决定。张经理又找你了。我发现你魅力挺大呀，人家可是驸马爷，天天围着你打转。工作上的事儿，谈怎么好好合作。他怎么不找我好好谈谈呀？我也想跟他好好合作。你啊，等你当上经理那天再说吧。哟，仗势欺人，当经理了不起了。哎，怎么帅哥都让你给占了呢？先是那个向晨哥，然后又是咱们的驸马爷。说完了吗？说完了，赶紧工作啦。好，反正帅哥都被你给占了。张经理好。你好，我发现你最近工作状态挺好的呀。啊，那都是应该的。还有你们部门林叔、林经理，工作都挺认真的。嗨，他就是个工作狂，不像我们还懂得点劳逸结合。那他在家也这么工作？你去过他家吗？去过呀，他在家也是这个样子，家里都是什么企划案啊、图片呀，乱七八糟的。是这样，这不是快过节了吗？我跟邓总申请了一点福利，想寄到每个员工的家里。你看看，你把你部门所有员工的家庭地址啊，给我发到邮箱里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好啊。那我可不可以知道这个福利是什么？暂时保密，你不要忘了给我发啊。好，我现在就去发。谢谢张经理。张经理再见。佳佳在这儿，妈妈在这儿。妈妈，哎，想不想妈妈？怎么今天是妈妈来接我？妈妈接你不高兴吗？高兴。等一下啊。喂，陈总。叶经理，你不是要谈合作吗？现在过来跟我谈谈嘛。现在有点晚吧？哎，不晚，这才几点？夜生活才刚开始嘛。我们可不可以约明后天的时间啊？林叔，可别怪我没给你机会啊！过几天我出国了，你想谈都没得谈了。怎么样，来不来？那好，你把地址发过来，我找您谈。哎，稍等啊。走，先回家。那小孩有几岁啊？哟，那小孩4、5岁。哎，张远，你说咱们根据这个年龄来分析，这小孩会不会是你跟林叔的？不可能，我跟林叔没孩子。
这样这2天你盯着林叔，别让他发现你了。嗯，明天我问问他。那个小孩那个。哦，不行，不能那么干，坏人才那么干呢。缺德。这是你想的办法，釜底抽薪吗？我出的主意。哦，行，我知道了。哦，还有一事儿挺重要的，我那天我看见李晴啊，跟一男的在一块儿，而且那男的好像挺有钱的。不会吧？现在还有钱人跟他交朋友？是啊，我也当时琢磨我是不是看错了，关键那男的长得像你岳父。谁？你岳父邓英爵。林经理，你也算是职场精英了，你应该明白，这做成任何事情都是要付出代价的。那个陈总那么好色，倒是可以利用这一点，可是该怎么利用呢？张经理，你怎么不敲门就进来？有事儿吗？我想问一下，你和陈总那边谈的怎么样了？没什么事儿。挺好啊，你呢？进展如何？还行吧。你把我们的孩子生下来了，对吧？你说什么？我说5年前你怀了我的孩子，你把他生下来了，是不是？亏你还记得当初我怀过你的孩子。我在问你话呢，你是不是把孩子生下来了？没有，打掉了。那孩子怎么回事？你说佳佳？对，不会那么巧，把我们的孩子打掉以后，又怀一个吧？你以为我是你吗，张扬？孩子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佳佳的事情跟你没关系。什么叫跟我没关系？我没有义务告诉你。林叔，我告诉你，这件事你必须跟我说实话。我跟你说实话，这个孩子是你的，你敢认吗？当初你那么狠心的抛弃我，我还替你生下孩子，恐怕全世界只有我一个女人肯为你这么做了吧？孩子打针输液扎得满头都是针孔，不会说疼只会哇哇大哭的时候，你抱过他一下吗？就因为差2000块钱就不能送他去一个好的幼儿园，那个时候你在哪儿？当他在外面被人欺负的时候，跑回来问我爸爸在哪儿，爸爸在哪儿的时候，我回答不上来，那个时候你知道孩子有多可怜吗？你是说，佳佳是我的孩子是吗？你配吗？我知道，以前我对不起你，我自己知道。这么多年你带着孩子，也挺不容易的。但是我现在这个情况你也知道，不能有孩子。你怕了？那么小的一个孩子，都能让你怕成这个样子。可惜你没这个福气。
孩子是我收养的。他刚生下来还小的时候，就被别人丢在小区门口。那个时候天很冷，我看他很可怜，就把他抱回家了。张扬，虽然这个孩子不是我亲生的，但是我带他带了这么多年，跟我亲生的没什么区别。我警告你，不许伤害他。怎么会呢？这孩子是你捡的，你干嘛瞒着我呀？我瞒着你。你去打听一下，公司上上下下有几个人知道我有孩子？我一个女人，离了婚，带着一个孩子，今后还怎么嫁人呢？佳佳今年几岁了？4岁。你如果还怀疑他是你的孩子，你可以去做亲子鉴定，只要别让孩子知道就行了。不用。你别难过了，我走了。林叔，你回来了。又来找我干什么？我是不会离开阳光酒店的，我就是想告诉你这个。你离不离开酒店，那是你的自由，跟我没有关系。不是，我说过几次了，不要再来缠着我，你这个样子会让我很困扰的。向琛先生，你这样会打扰到我的工作和生活。你离开阳光酒店，还有自己的工作室，可我不一样。我要是离开阳光酒店，就很难在短时间内找到合适的工作。你知道我不能丢掉这份工作，所以请你以后不要再来缠着我了，好吗？林叔，别闹了好吗？啊，我求求你了，不要再赌气了。我不是在赌气，我说过几次了，我不喜欢你，就是不喜欢你。麻烦你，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。向琛，阿姨你好。我知道你们俩之间的事情我是不应该管的，可是你们母子俩轮着番的来折磨我们家林叔，我真的搞不明白，你们母子俩到底想要干什么？我们母子？是我妈跟林叔说什么？你是真的不知道？那天你妈妈看见你跟佳佳玩，非得说我们家林叔耍了手段，她还打了我们家林叔，所以我请求你不要再来找他了。我们家林叔真的经不起你3番5次的这种折磨，你让他安安静静的过生活好不好？就当阿姨求你了，向琛。吃饱了吗？好嘞，吃饱了就让舅舅陪你玩去，好不好？去吧。啊，走，佳佳。注意安全啊。走，阿姐。哎，佳佳这孩子跟他舅舅可真气，有时那么多饭。妈，今天张扬来找我了。找你干嘛呀？他知道佳佳了。他知道佳佳是他的孩子了。我跟他说，
佳佳是我领养的。他能相信吗？不知道哦，希望能骗过去吧。你说他怎么就突然知道佳佳是他孩子了呢？所以这段时间一定把佳佳照顾好了，尤其在外人面前一口咬死佳佳就是我领养的。哦，知道了。张扬是不是要使什么坏啊？我怎么知道？所以才要照顾好佳佳，不能让她受伤害啊。妈，向晨回来了，吃饭了没有？您这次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？我怎么了？您怎么了？您还说您怎么了？你为什么找林出去？你有什么权利动手打林叔？我跟您说的事儿，你以后不要管了。我不管，你是我唯一的儿子，我不管谁管。反正我今天跟你说清楚了，不管你怎么反对，林叔我娶定了，其他让我不要。向晨，怎么跟吃了枪子儿似的？林叔又给你下什么药了？真要命！是啊，后来我又仔细想过了，其实我觉得你说的也对啊。你说人家条件也还不错，主要是对我还挺好的，以后还不一定能碰上这么好的。所以我想想，其实再婚也没什么。我们妈，我来了！哎呀，我来了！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向晨老师。我决定了，林叔，当我女朋友吧。可是向晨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我想好了。那你的家人呢？你是不是又去当婚托了？没有，这次真的没有。还说没有，我都听见了。刚刚说什么再婚的事儿？妈，咱家事儿已经够多了，你就别再给我添乱了，行不行啊？你说你在外边认识那都是什么人呐？几次了还不死心？这次是好人，真的是好人。有哪个坏人在自己脑门上写着我是坏人啊？就上次那个结了婚有老婆的，看着也挺像好人的，结果呢？丽叔，你再相信妈一次嘛。妈就想着，就结了婚之后吧，有个伴儿，然后呢，对家里要好一点，你和凌晨也不用这么辛苦，这家的医药费要着落了，你家的都会好好的。我宁愿过苦日子，我也不愿意让我妈出去骗钱换富贵。妈，您要是真的遇见自己喜欢的人，我不反对您再婚。可如果是为了钱，那你对别人对自己都不负责任，你知道吗？妈，咱们家日子现在虽然苦了点儿，但是我完全可以养得了你们，你知道吗？希望我们能够长长久久的在一块儿。我是真心诚意的，我希望你能够接受我。这个太突然了，我还需要点时间考虑。小张，哎，赵总，忙着呢啊。对，哦，对了，赵总，
你说那个邓总是不是不想用我了？怎么了？你说平时都是我送他出去办事儿什么的，现在他都自己出去，我就担心。张总啊，要不然你帮我说说好话吧，我这一家子还靠我呢。行。喂。啊，好的好的，邓总，行。你看，又要自己出去了。哎，张总，你说邓总是不是谈恋爱了呀？不会吧？是吗？忙吧啊，行，张总，那我先走了。陈总，林经理来了，让他进来。陈总，您好。请坐。林经理，那天你可是一点面子都没给我。陈总，我上次给您的资料，您看过了吗？没看呢，要不然你念给我听听。不好意思，我今天没带来，要不等您看完了我再来吧。哎，别，走，林经理，那些文字上的资料，我看就免了吧。要不，你带我去酒店参观一下，这样一来，我们就更能够互相深刻了解了。你说对吧？好啊。好。喂，明泉。是我啊。你在哪儿呢？我正在来的路上。啊，还有多远啊？大概10分钟吧。好。陈总，这边请。我们酒店历来的经营宗旨就是把酒店变成客人移动的家。不错。请进。陈总，里面请。好。我给您简单介绍一下我们的客房。这外面是一个小型的会客厅，里面……哦，你说，我听着呢。啊，好，里面是客房，我带您参观一下。客房都是选在我们酒店最好的位置，朝阳通风，非常舒适。不错，林经理，我是越发的喜欢你了。选择阳光酒店，真是太刺激了。陈总，我想您可能误会了，我只是想带您参观一下酒店的客房，没有其他的意思，请自重。林经理，只要你从了我，以后阳光酒店所有广告，我保证全部都播。你就依了我吧。陈总，自重。陈总，放开我。陈总，看上面。他居然敢跟踪我爸爸！
什么？林叔带着陈总到咱们酒店了？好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回去。难道是我搞错了？这不是普通的客房，是酒店的样板房，不会让客人入住的。你应我？你放心，这个房间的监控画面我已经提前让人关掉了，不会有人看见的。不过你刚刚的那个行为，已经全部被录下来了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不想怎么样，我只是想诚心诚意的、公平的跟贵公司合作。好，算你狠，我今天啊，算彻底栽在你手上。哼。陈总，下午准备好合同，我就会去找您签了。下午5点，过时不候。我会准时到贵公司。李琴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明觉，其实我还蛮感动的。你说都这个年纪了，还没有一个人为我费尽心思的做这些，谢谢你。快别这么说了，只要你快乐，做任何事情，我都愿意为你去做。可是我们之间的障碍太多了，你的家人，我的家人，他们应该都不会同意的。